Hello， 皆さん好哟，我是野草。今天我们来玩这款游戏，这好像是最近新出的，叫《末日度假村》。有点类似一个塔防打僵尸的吧。反正我是还没有看过，我连他的影片都还没有看，就是介绍的影片我也没看，我就觉得看到图片是僵尸啊，然后又是那种塔防。其实我以前喜欢玩一些塔防的游戏，那就直接开始吧，就按战役。那是60年代，次元旅行是新事物，世界大国象征成为第一个完善它的人。有内建繁中觉得不错啊。比赛开始了，而胜利者却得到了战利品。跨越无限的世界，财富、知识、先进的科技供我们使用。这是自由职业者的黄金时代，但颠覆者和犯罪分子称其为过度放纵，好像不是一个多爆的一个名词。道德学家给我们贴上入侵者和剥削者的标签 ，ECA 的禁令也已颁布，以道德的名义，次元旅行仅限于死亡或垂死的替代地球。而现在，我们被切断了本应属于我们的巨大赏金。现在，在这萧条时期出现一个新的黄金时代，为旅行、休闲和个人带来全新的局面。为你和你的家人提供了令人兴奋的替代地球歼灭场景。在你周围的世界枯萎和死去的时候，清除你的担心，享受你生命中的时间。你值得拥有信赖的网站营运商，邀请您享受完美的家庭假期。什么东西啊？你知道吗？你可以和一个，还可以带上友军。什么东西？走吧。所以它这是类似次元旅行的意思吗？就旅行到一个平行时空这样子吗？最好找到这个旅游顾问。旅游顾问长这样子啊。WSD 移动，然后滑鼠改变瞄准的方向，就是一般的那种。平面设计不是平面的，上帝视角设计游戏那样子吧。按 F 与人互动。感谢您负责任的移动与互动。好的，就这样的。它后面跟着转。还会滑就是我已经放手了，可是它还是会往前一点点，所以我们要有点。因为会判断一下吧，因为它还要有刹车时间这样子。你是新来的啊？这是终点站。终点站，你想要什么啊？点心？这是个酒吧吗？对，但不只是酒吧。我们在这分享故事、悼念死者，或是我们知名的成员互相较劲。哎呦，背得挺熟的啊！嘿，他就在我们的传灯上甜心。现在呢，给我来一杯呗。Cheese， 好啉，我有啤酒肚。走，哇，这个大脑它也不是8爪吧？1、2、3、4爪，4爪大脑怪。这上面有什么东西？刚刚是发亮。刚这也有发亮的，应该是有东西可以拿，我拿一下。是什么？拿到钱吗？没有显示。又发亮了。好像就只是玩那个而已，那就算了，走。哇，好恶心哦！戴着帽子，难以理解的奸笑。抱歉，可以说一次吗？发声腔有点痒。被
瑞，这么诡异的东西啊，叫贝瑞 ，berry 嘛，我对人类过敏。这是什么地方？E36号与元宇宙门，元宇宙最近很流行这些东西吗？有点奇怪，从没看过这样的门票。中枢系统清楚你所有权限，但出于某种原因，他发给你儿童级。儿童级？所以我是从最简单的开始吗？培训卡，欢迎来到末日度假村。中枢系统发了一个培训卡给我，还有一个免费的棒棒糖。的确，听起来的确像新手教学，应该是这个地方的吧？这边还有个发光的，我再玩一下。哦，原来是要按着，我以为按一下。可疑的手提包，我的财产。经验，我类似成就之类的吗？地图成就，所以这个也是咯。原来不是按一下，是要按着。妈咪没养过你这种赌徒。所以我现在要在，这应该只是额外的成就啊，可找可不找啊。制药，3个经验，荷枪实弹。锁住了，开不了锁。我们现在逛逛那边吧。这有什么东西？没有。医疗等候区。拿满会不会有什么额外的奖励啊？这边也可以，可是我好像进不去。进不去里面用这个。挂了又不是什么大问题，所以在里面挂了没事吗？这里门好像都开不了，就它本身是锁着的，好像就进不去了。这里是开的，旅馆套房。他的妻子叫爸爸看好小孩子，他出去一下，然后小孩子说在这边好无聊，然后他们也跑出去旅行了，然后丢下一个老爸不知道在干嘛，就老爸现在也不在房间了。好了，应该没什么东西了，我们就进去我们的新手教学吧。他跑也跑蛮快的，就这里嘛，新手教学。哦，完成培训才可以来的，这是算是新手礼包吧，那个感觉。遗失的手机，在玩小呆鱼。小呆鱼是什么游戏啊？没玩过呢。还剩3个，但有一个是我进不去的那边。刚刚什么医疗区那边。
造里的伙伴，传送门时间是1:36，就是我现在在这元宇宙区域。至少训练手册上是这么说的。等一下，你说训练手册？哦，他也是第1天呢。对，他把他第1次给了我。我们现在是要去。哦，现在是有很多的关卡，是不是？就是从最简单的，然后经济、高级经济、商务头等，应该就是哈口地狱模式了。培训 A。翻滚，我要怎么翻滚？它里面应该会教。欢迎光临游客，恳请您准备好私人武器库。我没有私人武器库，并确保你的所有肢体与器官，在我们确认这是行程内容时，都在栅栏后。在紧急状况下，你有可能会死，但是别担心，我们有价格优惠肉体重建服务。这么厉害的吗？以后会不会也有这种东西啊？但应该比较难。拾荒按 F 搜索感兴趣的区域，然后其实就捡东西啊，不要被战利品的味道诱惑。就不能吃，这边写不能吃。传送门即将开始。然后呢，我要怎么用？左键是发射武器，然后右键是副武器。哦，按中键或者空白键而挥动近战武器。请遵从适当的操作指南。他射了哪里？电磁炮。黄色这些都是可以收集的是吧？然后这边可以打开这个门。哎呦，他们的可以隔墙打的。太不真实了吧？居然还可以隔墙打！开启传送门会怎样？我赶快去看看。开启传送门是那个吗？摔跤广告。第一个景点，冷静的前往脱离区，并准备守好你的区域。我们希望您待到圈内，直到司机将你传走。这世界既不稳定又危险，你晃越久，状况会越糟。敌巢，所以敌巢会有1分钟，我们要在这里保护自己。武器是什么？什么？会不会有点大声？但是我现在可以，我现在不能调。换子弹，我这么远会扣血啊！哦，我是被什么东西喷到呢？为什么会扣血这么远的地方？没有，我没看到僵尸靠近我。被传送回来了。
你活下来了，干得好！现在培训需要完成，下一步你需要利用马上盖系统来建造你的防御设施。2分20秒开始传送门。为防止过早撤离，我们马上盖奖励系统会让你用废料交换会马上盖好的防御设施。盖堵结实的墙，让敌巢远离你的血肉之躯，加上几个自动炮台。哦，怎么用啊？按 C 购买。哦，我现在只能买2个。这边不能盖，它会从这边过得来吗？好，我好像就只有割草机这可以，应该不会从这来吧？盖一个，盖2个好了。这边也会来吗？OK， 就这样子吧。我现在就只能盖这个，我没办法盖那个，好像没办法盖的机枪炮台。这样就爆掉了这个。上来了。爆炸！我刚一直在看上面，怎么下面还跑出来？他边吐还走位这样。开启了，它音效有点大哎，不过下次玩的时候再调整好了。刚刚没看到可以调。获得冲锋枪蓝图，所以我现在可以制作冲锋枪的。新增出现，没有哪里？这是刚刚那个吗？原来我建8堵墙了，好吧。
建8堵墙，难怪没有那个，刚刚没有完成任务。放割草机吧，所以他们要进来的话就会被割。再紧一点。就这样子吧。他们应该进不来了，然后他们要攻击这墙之前，要先被割草机攻击。他应该不会从这边钻吧？就一定进不来了。我在这边至少是安全的吧？好，大家声音再调小一点啊，开枪的时候声音会比较大一点。感觉我不用打都不会有什么问题。结果他们会从这绕进来，这边会绕进来。刚为什么慢动作？刚慢动作我还以为我是被爆了。拿到新蓝图翻飞机，啊，多过一次还是有好处的。拿到了新蓝图，新目的应该是这个的，一个字，活的充气娃娃，有6个字，充气娃娃，是不是？阿姆斯特丹道区啊，会吞噬生物组在增值自己。就是这个地区吧。好，办理我们一样就先从这2颗头是难度的意思吧？等级1颗头。好了，这集的部分我们今天先试玩到这里。大家觉得这款游戏怎么样呢？我觉得还蛮不错的。下一集的话就我看看的话，我先从最上面开始慢慢过下去吧。下一集啊就是包办旅游，从这边开始进去。我们先把地下墨西哥的这个全部都先玩完，不知道会有几关。反正就先过完之后，我们再来玩阿姆斯特丹这里。然后我看一下它的。对，这里没办法调那个音效。那下一集我开始玩之前，我先把音效稍微调小一点。我觉得开枪的时候太嘈杂了，我觉得应该会把我的声音都盖掉。
好了，那这集的部分先玩到这里，我是叶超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就下一集再见喽，See you。